轻轨缓缓驶来，经过美术馆路快美术东二路的路口，但画面上可以看到车站还搭着鹰架，尚未完工。轻轨美术馆段还在测试当中，交警站在路口指挥，帮忙疏导车辆。而轻轨整体的工程也加紧作业，要赶在10月之前通车。目前那个轻轨了，尤其是在这个复工之后，那今年的目标在这个年底之前。那当然我们会超前，在10月就能够可以开始这个试营运哈。那时间点大概就是在配合设计展，但我是认为我的团队是很用功哈。那目前的进度是67.12%，都是超前的。那也得力于我们的 CECI 或者是我们自己的捷运工程局的主管以及我们的统包团队。中华艺校的校区中间隔着美术馆路，市府当初承诺校方要盖天桥，保护学生通行安全。如今履行诺言，天桥已经在建造当中。高雄市副市长林清荣也特地到场视察进度。2021年，我们要把这个路线重启的时候，恢复的时候，也特别答应了这个中华艺校，把两个学校校区用天桥把它接起来。所以这个承诺已经具体做，而且实现了哈。而且我们给我们待1个月时间，我们就整个收拾好。啊，这里是包括我们的基本的升降设施的 elevator， 还有那个宽度等等，大概都会做得非常有趣。轻轨美术馆站到爱河执行站，10月底就会完工启用，还剩下最后一里路，轻轨就要成员，相信将会带给市民朋友更便利的大众交通运输工具。记者林嘉义高雄报道。